1971年，在中南海游泳池，毛主席像往常一样在院子里散步，但情绪却似乎不太高，一边走一边对身后的陈长江说：“军队闹得厉害，有的不听指挥，要进行改组。”陈长江虽然在毛主席身边工作，但对于更深层次的一些情况其实并不了解，还宽慰毛主席说军队没有人不听他的指挥。没想到毛主席摇了摇头，神色更加凝重：“你不了解情况，不了解呀。”就在这一次谈话之后，毛主席忽然提出要南下视察。到了武汉之后，毛主席接连开了4次会，还找了一些人谈话。离开武汉前往长沙的途中，毛主席突然请服务员们唱一曲国际歌，随后又和大家一起唱了3大纪律8项注意。在长沙的4天时间里，毛主席每天不断找人开会谈话，审视忙碌，每一次谈话都要提到庐山会议上几个人的表现。到了南昌之后，毛主席找来周边几个省的党政军负责人，给他们讲了党内路线斗争。许世友在临别之际，毛主席忽然问他：“现在还打猎不打了？”打。许世友坚定地说道。毛主席听完哈哈大笑，与他握手告别。结束了南昌的工作，毛主席乘专列前往杭州。也许是这次南下发现了什么，毛主席到了杭州之后，整个人感觉非常不安，吃不下饭，睡不着觉。尤其在与当地领导谈话之后，毛主席对一些事情也更加警觉。9月8日深夜，毛主席让人将专列连夜转移到距离杭州100里外的岔道上。2天之后，毛主席突然指示将专列调回来，马上就回京，而且不要通知当地领导。一阵紧锣密鼓的准备之后，毛主席专列缓缓驶出了杭州车站。为何毛主席忽然下令离开杭州？原来有人悄悄向毛主席报告，说有人正在装备飞机，还有人指责毛主席的专列碍事。刚开始毛主席还有些纳闷，但毛主席还是当机立断离开了杭州。专列到达上海之后，毛主席火速召见上海的领导上专列谈话，随后让秘书给许世友打电话，让他第2天到上海来。第2天许世友登上专列之后，向毛主席保证，南京军区指战员听党中央的指挥，我们已做了安排，有了准备。送走了许世友，毛主席的专列一路疾驰向北京开去。除了必要的停车检修，火车一路都没有停下。进入北京之后，毛主席忽然下令在丰台火车站停车，几位在京的领导已经等候在站台上。与他们进行了2个多小时的谈话后，毛主席迟迟不只是动身，一直到天黑之后，毛主席才下令开进北京站。警卫局有条不紊地将毛主席接回到中南海。此时已经是9月12日的晚上。就在毛主席回到中南海与总理交谈着什么，谁都没有想到，20多个小时后，林总乘机出逃的消息传来。周总理当即下令紧急拦截，并喊话让林彪回来。毛主席知道后并不惊讶，还说出：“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随他去吧。”但最终在9月13日凌晨3时，林彪专机在蒙古人民共和国温都尔汗肯特省贝尔赫矿区南10公里处击毁人亡。